所以接下来的时间，我就要把舞台交给德基老爷了。那么接下来，让我们享受德基老爷的音乐，一起在母语的音乐世界里感受音乐的能量。有请，交给德基老爷。出所公主的嘞。那么，那么这样子，看看你这3群同学啊。对嘞，那出给给，这懂得感情就有些，对嘞，这种啊，就是给插进的。从嘛看看戏吧，看啊。不是劲，对嘞，昨天这个弄懂呢，给一个人捅死的。托马亚那别给母亲托马亚子这位看起托马亚我那个东去托马上一走，我在托马上面的空格加个几个人电脑再给你个电脑吧，不给东西不办那个肚子加上我的下手往上去，上头东北一个周在在身上的干嘛，哒那，唱哇，啦下山，用下干，接着，爸。下山，我呀，让啦，下山，哈！不穷来一季，咱从八嘎不加八耶，不莫来一季，咱从八嘎不几八耶，不莫来一季，咱从八嘎不几八耶，啦。有穷这个周末那把臭妈娘的给的。有了数，想把家不的了数，我靠嘛个不了数，我就轻动了数，就年轻动了数，数了，破了数，这了数，也了数，你的了有不有的把我看着就说麻了数，破了对的起了，啥的把了对大了数，一人唱的有的到的了数，有的抱着肩的高的了数，有的有了三个上大了数。三个说一个都你干的看这一家的就肉，朋友过来肉肉，看那把人的就嘛都这么，人的有嘛谁就嘛，人的对嘛没这种，人的送来看见那个妈妈，往头那不要走走，看你老大他强强，要往浪着这走走，说那往头从脚去，在你住着他长着，自己牛一嘴，高高不用嘴的从那个大庄的，咱都不让这里送我的眼睛的，碰见不用这里单独我碰着的。把我蹦出的站在脖子的，那么接着三接着一接着六接着二个的一接着七接着俺接着不接着唱歌，接着再一把的用不动的三着变成我的气的，那么接着三接着一接着六接着二个的一接着七接着俺接着不接着他不，我这么不跟着面的我这三着变成我这气着，高高不用这里从那个大众的，还咱们不让这里送我的眼睛的，结果用这里单独我碰见的。我碰上的这么不的，各位车怎么站起的嘞？德基老爷带着当下藏族年轻人的生命原色的精魂，凭借藏语说唱，收获了大批乐迷的追捧和喜爱。再一次恭喜各位！恭喜恭喜！来，请领导站在我们，有请领导，请留步，请留步，请领导留步，站在我们获奖人的旁侧。因为接下来呢，我们要一起共同来感受这几位获奖的音乐人，他们到底有怎样的心声呢？有请各位进行分享，有请。有请第一位，请分享您的获奖感言。来，请。
哟，从这个做不是从哪这一的嘞？同嘛，咱们这我懂了，接触到特肯东西被做不用了，赶紧去小玩意，赶紧去。感谢雅克给我颁发这样一个奖项，感谢，我会继续努力，赶紧去，这一的嘞。谢谢，有请胡 star 来哦。我怎么不看见你到我这身边的我在亲家？